的妈！见娘们儿可不像好人呢。老婆，姐，吃饭啦！来啦！哎呀，你怎么又扣上了呀？就是，又想玩什么花样嘛？你们俩不是喜欢玩花的吗？你们俩选吧，先选的后吃。好啊。哎，你看这猪的手都露在外面了，这里面呀肯定是大烧鸡吧？等这个，就等这个。你们俩确定啊？确定，确定。啊，确定。那我先吃啦。你吃吧。鸡蛋配面条。哦，真香啊！去你娘的！哎呀，这男人今天咋这么贱？好久没挨打，皮要脸。哎呦我的妈！我妹平时不给饭吃嘛，妹夫咋这样似的？啊，真香！哎呀，啊，这个蛋蛋可真香啊！吃面面喽。姐，我有点饿了，我们吃这个吧。哎，等一下，都说了先选的后吃，要有点游戏精神嘛。就是嘛，你有点游戏精神嘛。好吧。这男人咋这么凶？皮痒脸是吧？你别笑。妹，我看饿了，要不你把我昨天买的那个小零食拿过来吧。哦，这个吧，姐。对对对。这个我们等会儿再吃。这不是昨天晚上我和姐吃的那小东西吗？姐怎么拿出来吃了？啥情况？哎呀，你们干嘛呀？没干嘛，没干嘛，没，你当做没看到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姐，我们自己吃，不要给他吃。好好好。这婆娘怎么这么烦？他照着吃。你吃饱了呀？我吃饱啦。那我们吃啦。吃吧，这有什么好吃的？你看，棒不棒硬的？吃嘛。一会儿可不争抢啊！我才不讲啊！你们吃啦。哎，大烧鸡！还真有大烧鸡啊！不要抢，别抢，不争抢我们的，我们的。老公又欺负前夫了，今天给前夫吃点好的。吃一坨吃酱，吃饭了。来啦！又赶上了，怎么跟我老婆一样啊？总是玩这种选一选。今天呢，必须选，赶紧选。我选我面前这个绿色的。你确定？决定啊！不后悔是吧？不后悔。我今天要是再选错了，11堆，我跟你讲，我去直播间倒立吃你的心。啊，11堆的杏有什么好吃的呀？11堆的杏有什么好吃的？你懂个屁哟！先吃了，面条。哎呀，吃面条之前先吃我这10个蛋。哎，你怎么有鸡蛋了？我怎么有鸡蛋？我老婆昨天晚上给我下的呀。是我下的。蛋的喽。哎呀，真香！这小子一口一个蛋，一个都不给我们吃，太过分了吧？面面喽，这个蛋蛋好香好香。瞧你这德行，真想给你一个你爱吃的大嘴巴子。哎，石真香，把我昨天买那个小零食拿过来，来那边。这个吧。对对对。哇，这好吃。我也要。出去动，我们的。
过分了，过分了啊！老婆这前夫可真小气，不就吃他一个零食吗？真是的。我们俩吃的，不许吃。这回总算有人可以制止这个自私鬼了。真的太过分了，老婆抢我的就算了，还抢我猪肉。那也是我凭本事抢来的，要不然咋不是你抢我老婆呢？哎呦我的妈！别动，你再动我把你手剁了。老公怎么这样？前夫哥的东西也要抢？我爱吃。你爱吃啊？你看我经常给你买。我也爱吃，我也爱吃。哎呀妈的，凶死了，吓死本宝宝了！给我剥一块。你手不想要了是吧？我又没动手，是我老婆给我剥的。这小子犯起贱来，还真就没别人什么事了。吃饱了，吃完了，那我们吃了，嘿嘿。吃吧，吃空气，吃空气，不许讲啊！吃空气，我不讲。谁想吃小狗？谁想吃小狗？吃空气，吃空气。好恶心！不讲不讲。你干嘛？什么我干嘛？今天各吃各的，谁都不许讲谁的。来这，你呀、吃这个。我不吃，你们自己吃，天天整我。爸，我吃。给你。哎，你确定你不吃这个呀？我得看看，万一真有好吃的呢？我才不吃呢，一听就是空气啊！这男人今天脾气有点大啊，这次被我和爸整怕了吗？哎呦！我的老天爷哎，一口气吃了10个蛋。你今天怎么脾气这么大呀？别理我！咦，这男人脾气真大，这次吃了抢药吧？哎，你这饺子哪来的呀？你买的吗？还是你包的呀？你自己煮的饺子吗？你怎么什么时候会自己煮的饺子啊？你点的外卖吗？啊？咦，这家伙咋气的连话都不会说了？哎呦我的妈！还挺好吃的。哎呀，别动了！搞得我都烦死了。这娘们儿没完没了了，是吧？我看是皮痒了，看我晚上怎么收拾她。我迟早会被这臭老娘们气出病来。真好吃，我再来一块。这男人咋还护食呢？真是个小气鬼！真是的，你们这么小气啊！我还买了很多呢，你看看呢。我太难了。了，也让你气一气，小样还想跟我斗？哎呀，我的妈！这男人可真行，一口10个饺子。我靠，牛逼！我吃饱了，吃饱了，那我吃啦。吃吧，吃你的空气吧。小卷羊。真好吃啊！真香，你闻一下。我真的裂开了这个。你干嘛？我走吧。完了，芭比 Q 完了。